大风蓝色预警，很多地区阵风超过8级以上，会刮48小时啊！就这么大的风。大家好，我是老农乐，每日更新天气。今天咱们通辽开鲁以大北部至黑龙江、吉林东部部分地区依然有雪，局部小雪偏大。今天的气温较比昨天下降啊，很多地区下降了15至20度。从昨天下午到夜间，很多地区开始起风，阵风超过8级以上，部分地区能够达到10级。这个风，家人们，什么时间结束呢？一直会持续到今天的夜间8点钟之后，陆续开始减弱1到2级。很多地区在12点钟之后会结束，但是通辽开鲁以大北部，包括吉林、黑龙江大部、呼伦贝尔周边，它的风力会持续到23号的夜间，就是很多地区它会刮48小时以上。具体咱家那个风什么时间停，详细介绍。家人们啊，很多地区从昨天下午到夜间之间呢，开始刮大风，阵风8级以上。到底什么时间结束呢？其实到现在啊，从阜西往北的、朝阳往北、科左后旗往西往北的，以及双辽往北、戴笠集、保康往南的啊，往西的，以及豪苏木、科右、咱乌拉浩特往西的全境的，现在依然是大风阵风8级打底，8至9啊，这种颜色的都是阵风9级。说那个呼林郭勒市呢，往南啊，白乌拉至天山以西的这块局部阵风已经达到了10级。完，走一个老铁在段子下方评论说，台风啊，它不叫台风，它叫风暴啊，马上够台风级别了。说松原、长岭、梨树小块往东的长春以及德惠、哈尔滨周边这一片，舒兰、吉林周边，今天啊，现在时间段阵风已经达到了8级。咱们风什么时间结束啊？说这个时间段，通榆往北、白城往北、扎莱特啊、齐齐哈尔这一片子。林甸周边风力并不算太大，以阵风5至6级为主，但是后期它会加大的啊。盯着这阵风啊，其实不会减弱，一直到夜间的8点钟之后，部分地区略微减弱1级啊。8点钟之后，就像通辽开鲁周边减弱1级而已，继续刮。盯着10点钟之后吧，今天夜间的10点钟之后啊，多地大风减弱1到2级。但是呼林郭勒市土列毛都镇至阿尔山周边阵风依然能达到9至10级啊，就这一片风力依然偏大。说翁牛特旗往西啊，这嘎达还是不小。盯着今天夜间12点钟之后，多数地区的风力依然在6级以上。23号的凌晨时间段啊，家人们4、5点钟吧，很多地区的是不刮了。说天山、翁牛特旗、赤峰、敖汉的、北塔的复兴至张武、沈阳周边绿色区域的啊，不咋刮了。其他黄色地区依然以阵风5级左右为主，但是能接受了是吧？然后23号的中午时间段啊，10点钟之后风力再次刮起来了。是这个风，家人们就是也是挺大。从咱们临西啊，天山、通辽开鲁是分界线啊，以及这是科左后旗往北的分界线，往北还依然是大风阵风8级以上。往南的家人们啊，以阵风5级左右为主，贴近辽西的啊4到5级了，就风就更小了。说那个呼林郭勒市往北的，咱们这嘎达依然是阵风9级以上。通辽往北的，再就是往哪说那个桦甸、长春往东，吉林大部、吉林全境可以说啊，至那个黑龙江的这个东北角上，阵风也能达到8奔9，个别地区也能达到10级。我说这是23号的中午时间段啊。23号很多地区还得刮1天，咱通辽开鲁越往北风越大。然后这个风什么时间杀呢？盯到23号的夜间6点钟之后就开始减弱了啊。剩呼林郭勒市这一条至阿尔山这嘎达还刮点。盯到24号，家人们啊，多地没啥风了，这24是一个好天，但是25号目前看多数地区依然阵风8级左右啊，看了吗？这些粉色区域的，通辽往东的奔康平、松原前岸往南的，阜新张武、科左后旗、库伦旗，以及敖汉局部、临西、克什克腾、五里加子。克什克腾至翁牛特啊，赤峰、宁城小城以西、陵园以西、朝阳大部。我说这是25号，依然是以南风开场啊，很多地区阵风也能达到8级以上。
现在时间段，家人们就是下雪的地方在白城周边啊，局部的还有点小雨加雪量级。再就是松原、大同以及哈尔滨绥化、海伦，还有咱齐齐哈尔本安以西北奔嫩江大部啊，这一片呢有雪在下，局部的小雪偏大。奔着伊春、佳木斯、通河县呢，再就是咱们的吉林的延吉啊这一条的海林市周边这嘎达有点小雪分散性的，但是目前看本次降雪全部都减弱了很多照之前，因为这风力太大嘛，后期它会慢慢的就减弱了啊，还没多少了，就从23号的中午前后彻底的就离开咱们这一片地区了。